钢铁的姑娘，早就就漂亮，虚头巴脑咱不会，就一个长江，大长腿的姑娘。喂，小黄，怎么了？我老婆是不是和你在一起啊？啊，对对对，我们在一起呢。那你们在干什么呀？我们在看电影呀。哦，好的，我知道了。老公，我错了，你这闺蜜还挺公益的。哎呦我的妈！你要抵抗我？嗯，怎么抵抗？宝贝，早点睡，喝热水，到后来变成开会，再忙无所谓，最后到一退再退，岌岌可危，前人说再见，拒绝在一瞬间，有一百万个可能，该向前走或者继续等，这冬夜里有百万个不确定，渐入深夜或期盼天明，无空的我的精力因为上天自有安排，你是一只飞鸟，飞向我的双手，从此我把为你生活变得热烈，拥抱这片绿洲，那热烈的温柔，我放弃整个森林，留下眷恋和哀愁，想触见你眼眸，时间停止倒流，我燃烧了宇宙温度，像充满了。老板，你家有那个娃？妈。I'm not your man. Riders on the stage.可乐要两根吸管才好喝，恋爱要和我谈才最甜。你想一夜暴富吗？你想资产过亿吗？你想一夜成名吗，宝贝儿？你想开着兰博基尼泡妞吗？你想拿着钞票点烟吗？你想成为世界的主宰吗？那还在等待什么？洗洗睡吧。小姐姐管够的酒肉，网咖乌黑腹肌都要喷他 Q， 亲个电脑玩起来，一宿再一宿玩。